云小姐，林医生，这边请。云小姐如此狼狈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啊？林公子，我被继父赶出来了，不仅无法回家，您可否收留我几日？这样，喝杯茶压压惊，有什么事慢慢说。云儿好可怜，如今不仅疾病缠身，现在连住的地方都没有了，真是自作孽，不可活。你，我猜到了，你被赶出来后一定会来找林公子。微微，你与云小姐认识？岂止是认识，她是我庶出的妹妹。勾引季洛州，下毒谋害我，季洛州不肯娶她，继而她又谋害季洛州的父母，被发现了，赶了出来。云小姐，这是真的吗？不是，林公子，你听我解释。还解释什么？季家现在已经乱成一锅粥了，还想把林公子的医馆变成毒馆吗？我已经通知了父亲，以后蒋府的门你休想再踏进半步，识相的就滚远点儿。微微，这么做是不是未免落井下石了？虽说她做了许多坏事，但毕竟还是你的妹妹啊，这么将她流放在街上，万一遇到危险可就不好了。她给我下毒的时候可没考虑过我的安全，我没把他送官府已经是我仁至义尽了。